现在出现了第一例的境外移入的病例哦，当然大家非常紧张，要怎么样来自保呢？其实最好的方式就是勤洗手，不要接触禽鸟、鸡、鸭，鹅肉跟蛋都一定要煮熟之后再吃。H7N9 禽流感疫情烧到台湾，卫生署严阵以待。专家表示，案例是从中国感染返台发病的境外移入案例，民众自保首要就是勤洗手，不要接触禽鸟、鸡、鸭、鹅肉和蛋都要煮熟再吃。H7N9 是禽类流感病毒所引起的流感，中国传出人类疫情后，病例不断增加，病毒不断扩散。以同样是属于禽流感的 H5N1 来说，从2003年至今，已经有622人感染，371人死亡。死亡率高达60%。反观 H7N9，现在连疫苗都还没有研发成功，防治上相当棘手。全世界99%的人都没有感染过这个病毒。一旦它变成有效的人传人，快速蔓延的话，那就变成一个全世界大流行。禽流感一旦造成人传人的大流行，症状跟感冒很像，发烧、咳嗽，还会恶化成肺炎、呼吸困难。但在目前没有疫苗的情况下，前往中国上海、江苏、北京、山东等感染疫区，切记一定要勤洗手，不要接触禽鸟，不要生食。一出现发烧等不适症状，切记要戴上口罩，马上就医。1电视综合报道。